至于过敏性的咳嗽呢，在临床上面的呢，我们就所谓过敏性，顾名思义，它有可能一个就是说接触了一些容易过敏的物质，比如是一些尘螨啊，或者花粉啊，这些叫做过敏性的物质呢引起的咳嗽。还有呢，就是说吸入啊，或者是吃进去的，比如一些海鲜啊，一些高蛋白类的啊，一些坚果啊，吃了这些呢，它引起它身体的一个过敏反应啊，就叫做一个过敏性的咳嗽。而且它不是这种咳嗽呢，跟感染性咳嗽是不同的，它是临床上是没有感染的，就是说没有说感染到细菌啊，没有感染到病毒啊，这一些就是一个过敏引起的一个抗原抗体的一些反应啊，或者是一个过敏的一个复合物的反应而引起导致的机体的一个全身性的反应，或者是一个就表现在呼吸系统的，它就是一个咳嗽。